希望你们两位呢能够带领我们国内的旗手在国际的舞台上为我们发光发热。我们希望台湾的旗界能够在职业业余大家的通力合作之下，迈向2022年杭州亚运成功的一步。新人王这个赛事对年轻棋手来讲，应该是蛮好的磨练机会，希望能在国际赛能够有好的表现。今年我会更专注的面对每一场比赛，这一次可以4-1 win， 我个人觉得是运气非常好。